那么宝宝不放在地上了。哎呦，我看那光吃白糯米，本咋头那留发这放在糯米没闹。我们我多，我们发糯米看了呢，我多不都他妈买日票，我多你不晒嘛，这不还山丢呢？哎呦，不晒哦，那我是当那留，我把晒丢人钱。买了没呀？苗是买了很，我放一根摘丢。哦，我大概单位咱们炒菜的。哦，那么招呼来。好，张楠。哦，张楠啊。嗯。哎，要看它。好嘞，哎呀，啊！太都白的呢，就好点上。哎，哎，你多点苗呢这个？嗯。白点了，哎，好了。哎。把那个饭。哦。哎，稀里哗。里边就点，到又想炒了。哦，那个嘴没有那动。他们买嘛，两块面老看，你是不是吗？你怎么看？没看你，我就在这看。买了给。买了给主要是干点热闹去了，就欢喜了。哦。哎呀，我俩苗种的肉里花。我不苗那东西买个花来修。我炒卡点，后来再过来弄，把酒还咸用。啊，那还带个料用。干嘛还来？你这种。